如果你提到美国第31任总统 Herbert Hoover 的话，你知道是谁吗？对不对？是 Hoover Dam 的那个。对，这个的话，你第一个想到会是什么东西 ？Hoover Dam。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就是经济大萧条。对。通常这个故事是这样讲的，就是1929年10月的时候呢，股市崩溃了。对。然后呢 ，Hoover 这个人呢，他是个共和党人 （Republican）， 然后他拒绝了利用政府的力量介入，然后呢，让自由市场解决这个问题，然后使得经济更衰退，然后导致毁灭性的下跌。那这个是真的吗？这个说法是真的啊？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下。我觉得如果动用政府的或者是国家的资源，更容易倒吧。What's up, everyone? This is Mr. Nice Guy. Niji. 这是小 Blake。在节目开始前呢，我们先来讨论一下 ExpressVPN 还有 Art Construction。没错啊 ，ExpressVPN 是有来支持我们这个节目的，但是我们现在有一个新的 sponsor Art Construction。Art Construction 呢是在南加州这边的一间建筑公司，然后呢，他们有非常专业的团队，然后还有青春的霸体，然后还有非常认真负责的这些年轻人再去做这些关于建筑上面的事情，然后他同时也有来支持我们的频道。如果你有这样子的需求的话，例如像说你要改建你的厕所，或者是改建你的厨房，或者是你的房子要全部打掉，然后全部重新盖，或者是你有一个商业 plaza， 然后你想要盖一栋很棒的一个东西，底下有停车场，上面有一个东西，你都可以找他们。然后他们是一个非常专业的一间公司，他的负责人呢叫做 Barry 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人，现在还没有女朋友，单身。你单身，请打这个电话。如果你有任何这样的需求，然后你要找男朋友的话，你也可以打这种电话。OK， 回到我们的 Hoover 这个故事。那 Hoover 这个人呢，it's not that well known， 不像林肯啊或者是什么之类的，他做了什么大事件，然后他就是一个丑闻，就是经济大萧条的时候他是总统，然后他让经济变得更烂。那没有错，股市的确是在1929年的时候崩盘了，然后呢，带着所有的经济衰退的影响，然后的确造成了大萧条。但是这个并不是因为 Hoover 这个人支持小政府，他的前任 Kevin Cooling 一样 ，OK， 这个人的故事我们以后再讲 ，OK， 今天我们先讲 Hoover， 他这件事情是完全相反的 ，OK，Kevin Cooling 这个人呢，什么都没做，然后经济成长。对，然后 Hoover 这个人呢，其实做了很多事情，然后经济大衰退。我觉得经济大衰退不能只看一个人。Hoover 这个人做的事情，并不是让自由市场解决经济困扰、经济困境，而是逼着这个市场依照他的政府的方向才无法修复。所以说，他这个人并不是什么都没有做，才会有经济大萧条。Hoover 这个人是一个非常好的人，他是一个非常慈悲的一个人，非常善良的一个人。他在参政之前呢，是一个非常成功的矿产的工程师。他相信一件事情，就是所有的事情只要树立很多的规则、很多 SOP 的这个设计来解决的话，一切都是可以解决的。然后他就是利用这个方法来试图来解决1929年的经济危机。结论就是他执政的是在错误的时间，而且他是一个错误的人选。首先 ，Hoover 这个人并不相信自由市场。他虽然是个共和党人，但是他并不相信自由市场。他知道说自由市场竞争会逼着企业互相剥削而降低价格，但是他同时也认为说低廉的价格会导致低廉的工资。就是马克思说的那一套。对。那在1929年11月的时候呢，当股市大跌不久之后，Hoover 马上就跟美国的工业巨头几个大型的公司的 CEO 召开了会议。这几个人呢是福特汽车的 Henry Ford，OK， 然后还有通用汽车的 Alfred Solon， 然后还有杜邦工化的 Pierre Dupont， 这3个人为首的一个产业团队。那如果说你跟我一样是服装产业的话，你一定听过杜邦这间公司 ，Pierre Dupont 就是这间公司的 CEO， 当时的 CEO 是创始人。然后 Hoover 在这个时候呢，下达了一个非常清楚而且前所未有的指示。第一个，不管现在已经疲乏的经济，务必让员工的工资保持当时的水平。OK， 就是你不能砍价钱，就像现在 COVID-19， 就是把员工 lay off 或者是
砍员工价钱啊，或者是砍 hour 啊什么的。没错。第二个呢，就是减少裁员。如果说你一定要降低工厂的工作量的话，不要开除人，让员工分担工作，可能就是小明上135，小华上246这个样子 ，OK， 或者是小明上早上，小华上下午这样子，是各做半天，作为维持工资呢，然后还有就是分摊所有的这些工作的报酬。Hoover 答应这些 CEO， 他会说服工人不要罢工，他会说服工会不要就是起来抗议，然后也不会要求更高的酬劳或者是福利之类的。然后呢，一切都照着他的计划一样，工人没有罢工 ，OK， 工会没有抗议，然后工厂也没有削减工资，或者是开除很多人，造成大量的失业。那其中呢，福特汽车 Henry Ford 呢，还为了表示支持 Hoover 这个总统，帮员工加薪了。OK， 就是一个脱裤子放屁的一个东西。那当你看到当下的和平的时候呢，你就会觉得说，哇，这真的不愧是一个工程师创造出来的完美方案。但是这个方案唯一的败笔就是呢，一点用处都没有。当1930年变成1931年的时候呢，这些工厂的产品的价格跌得一塌糊涂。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因为美联储呢紧缩货币的政策。美联储是什么？就是 Federal Reserve 哦，OK，带来整个经济的通货膨胀。OK， 就是你跌了，就是一定是对啊，你没办法，通货膨胀嘛，人根本就没有足够的钱去买商品。对 ，OK， 他们也不想要买了，或者是投资公司，或者是创立公司之类的。另外一个原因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 Hoover 这个人呢，又做了其他的事情。他在1930年的时候呢，签署了一个叫做 Smoot-Hawley-Turf Act 斯姆特霍利的关税法案。为什么要直翻？I don't know。然后这个法案呢，令进口的关税提高到了100年以来的美国历史100年以来的最高点。哇塞，那这样怎么用？对，导致美国的贸易伙伴对美国的商品征收的关税要反击。现在升了25%就已经大家叫连连了。没错，就跟现在中美贸易战一样，其实都是一样的，都是就是你伤害我是不是啊？就来互相伤害啊，这样看谁撑得比较久。这个造成的结果，其实跟美国这次也是一样。川普提升 turf 这个东西，我其实是非常不支持的。Hoover 做的事情呢，跟川普这次做的事情一样，就是美国的出口缩水了一半。当时的美国跟现在美国不一样，当时的美国是大量出口，是国际的是世界的工厂。现在的美国就是世界的买家 ，OK， 所以是不一样的情况的。美国的工业产品呢，也因为价格急速这样子下跌。1931年的时候呢，经济大萧条的时候更严重了。美国所有的企业就开始拜托 Hoover 这个人，就是说，拜托你们，让我们可以就是开始减工人的工资。但是 Hoover 说不可以，他说 If we cut the wages, there will be hell to pay with the union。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削减工资的话，工会会踢笑，然后会要了我们的命。1931年的年底的时候呢，经济整个烂掉了，美国的企业再也受不了了，必须要削减工资，然后还有增加裁员，而打破了他们一开始跟 Hoover 的建议，不然的话他们就倒闭了嘛，对不对？那当时已经没有办法再阻止说市场崩溃了，企业一个接着一个的倒闭，失业率从1929年的那个真的很惨，3.2飙涨到了1932年的23.6。跟现在差不多了 ，OK。然后 Hoover 应对的方式呢，就是大幅的增加政府的支出，包括现在最大的那个水库 Hoover Dam。对呀，然后还有整个洛杉矶的这个饮水系统，然后他把美国高收入的人的税，就是那些提高，对，提高从25%增加到了63%。哇塞，谁要来这里啊？大家都跑走了。对，没错，有钱人能跑就跑。对啊。Okay? 就才不要在这里做工厂，我就到非洲去我到菲律宾啊、越南啊。他做的事情就是已经造成了美国本土没有购买力，对啊，然后企业没有生产力，然后有钱的人就赶快跑，然后没有钱的人就会出来抗议，造成就是这个样子。他想尽了一切办法来规划，还有来设计一个让
经济恢复健康的一个方法，除了唯一可能奏效的方式，就是让自由市场自行恢复。对，不要再介入了嘛。对，让政府介入这个市场的决定呢，就给了很多钱给那些车厂啊。对，让原本可能只要几年或者是几个月的很难熬的岁月，变成了一个长达10年的灾难。那为什么 Hoover 的政府介入经济跟小罗斯福的这个经济政策的看法这么不同？因为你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小罗斯福的经济政策也不正确，两个都是大政府强制介入经济。是啊，只是小罗斯福的时候更是在打2战，那时候有很多人。那现在川普也是等于介入经济吗？川普这次新冠肺炎是真的是，那没办法，我真的不知道，不给EDD，大家就没办法，真的很多人被砍掉了。对。对啊，川普这个东西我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去，因为你也需要，因为他没有办法回去，没有地方征收工作，然后店家都是关着，对，没办法工作。最主要是美国人不存钱，美国人存 401k， 可是 401k 一定要是退休之后才拿，可是很少人会做到退休后，就除了公家机关的人以外，一般的人都是大概5年到10年就换一个工作了。Hoover跟罗斯福都相信，就是透过强大的政府干预，可以改变经济的走向。如果说罗斯福的政策在任何时候执行，也会跟 Hoover 一样，就是彻底崩溃。但是不一样，就是罗斯福发生在2战，那时候全世界的经济都崩溃了。当时美国的经济虽然也不好，但是是世界上唯一没有被破坏的经济，那工厂也都还健在，所以说他们之后还是可以那个再重新。所以台湾，你如果不把握这一次，你们现在是唯一没被破坏的。对，你们赶快能够出口任何东西就出口。你真的是打着台湾 can help 的东西，真的去做一些好的事情，不要求回报，因为世界的人会看得到。不要去浪费时间弄什么通奸除罪这些东西。或者是什么无聊吗 WHO 拜托加我之类的。对，你不需要做这些东西，等到世界真的看到，你们就会进去了。所以说，用政府的力量来去介入经济是最蠢的决定，而且是最蠢的方案，从来就没有成功过。那关于这个方向呢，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讲。那总之呢，大政府介入的经济一定会促成经济崩盘，因为其实你就等于是说有一个第三者介入，就是像说，假如我们今天玩门道然后我就大肆挥霍，然后你也不敢出钱，导致所有地方那个我买不到房子，然后你的东西也被消化掉了，我的东西也被消化掉，你所有东西都还是要轮给别人。感谢大家今天收看，希望你喜欢今天影片。对，我不知道我刚刚在说什么，可是如果你喜欢的话，帮我们按个赞，然后可以的话帮我们分享出去，然后还没订阅我们的人，请在底下留言。还没订阅我们的赶快订阅。大概我就会吵下去，原来就是你最懂我。然后最后，如果你可以的话，想要赞助我们的话，在我们description 底下都有赞助我们的方式，好不好？那还没有 follow 我们 Facebook 跟 IG 的，也可以去 follow 我们那里就会有比较多的 discussion， 或者是Facebook 上就会有一些新的 discussion， 然后一些 posts， 然后IG 上面就有我们的生活照、我们的走向这样子，好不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